那打鼾的话，睡觉的话打鼾，呼吸的时候呼吸声非常的重啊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肺里面的津液也不够了，这些都是津液不足的现象。身重也是，好，脾主四肢，主肌肉，那有身重的现象都是脾脏，脾统血，好，血里面的水分不够了，都会有产生这种身重的现象。好，若发汗者，小便不利。你如果说医生看到这种病人，一看啊，老师他是误解，你不晓得他是风温，他有汗，好，那这个是太阳中风，开桂枝汤下去，一开你就给他本来已经汗流失很多了，再一开你再发汗，小便不利，因为汗和尿是同源，好，所以在夏天的时候。如果你运动很多，流汗流很多，小便就会比较少，好，而且比较量比较少，而且那个比较黄比较深，好，因为你不了解它是风温嘛，好，那你就开了发汗的药给他，造成小便不利。那如果这个病人呢，好，如果是遇到医生被下者，就是攻下的药，我们津液不够，我们只能上他的津液，好，血里面的水分呢，都来自我们吃的食物，我们吃的食物了，里面有很多的水。不管青菜、米都有水在里面，哦，如果吃到米没有水，那个米是硬邦邦的，咬都咬不动，对不对？好，青菜是干的，好，青菜那么多湿都有很多水分，所以我们平常喝进去的水，再按照中医的理论，你喝了水下去以后，到了胃很热就气化掉了。但是你如果吃的是食物里面的水，好，不管是肉类的，不管是蔬菜的东西，食物里面的水到小肠里面气化出来，这个水才会进入我们的那个血液循环系统里面。我们为什么中医呢不赞成这个验血？因为你验血，你光是验血嘛，哦，验血，你没有去验水。那西医认为 H2O 没有问题的，他不去验了，哦，他去验血。那你这个水分的量的多和少，会影响到那个血里面的指数啊，所以不是很准啊。好，你千万不要以它为做准。所以我们处方的时候，我们不能看验血报告。好，那现在外面很多的中医呢，就是看了验血报告，哦，你这个胆固醇很高，开什么药？这是不对的。中医不是这样子看病的哦。那如果说病人已经在脱水了，这个时候医生不知道啊，医生一看他大便不好，就去攻他，一攻的话，这个小肠、大肠里面的食物被你攻出来，水的源头就没了。病人呢很惨啊，只是小便这个失收不是说小便，因为没有小便，而是小便失禁了。